2019年夏天，我舅舅去世了，我匆忙请假，回到了我位于邯郸魏县的故乡敬孝奉祀。舅舅生前是一名公务员，他一直以廉洁奉公为荣，他的儿子也表现出色。当时我表弟即将面对高考，为了不打扰他的学业，我们决定暂时不告诉他。因为表弟不在身边，我和表哥阿豪代表家人守在舅舅的灵堂前，扮演孝子的角色。白天我们身穿白衣，戴着白帽，手持哭丧棒，跪在棺材两侧，周围哭声不断，女性、老人和孩子们送来哀悼，亲朋好友络绎不绝，前来瞻仰舅舅最后一面，送他最后一程。到了晚上，我和阿豪会在灵堂的一角坐下，抽着烟，然后并肩入眠。这样的日子持续了几天。主持丧事的道士提醒我们，晚上要保持警惕，特别是要注意野猫。虽然他没有详细解释，但我们都明白其中的含义。民间传说中，野猫的出现可能会干扰亡者的安宁。虽然这种说法在科学范畴之外，被视为迷信或者民俗，但我们仍然牢记在心。在送葬前的一天晚上，大约8点左右，因为舅舅去世后，我们一直没有好好休息。阿豪实在疲惫不堪，他决定去大堂休息片刻，让我留在灵堂守望。那个夜晚寂静无声，灵堂中传来佛经和佛乐的声音，空荡荡的空间让这音乐更加悠远，独特的节奏仿佛在屋内回荡。大约午夜12点左右，突然传来一阵猫叫声。我虽然正在打盹，但还是略微惊醒。只见一只瘦小而肮脏的黑猫站在大堂的窗前，盯着我。它嘶哑而刺耳的叫声，仿佛指甲刮过干燥的树皮。它的眼神中充满了凶恶和饥渴，在黑暗中显得邪恶而贪婪。我心跳加速，寒意从脊椎蔓延到全身。我站起来，打算走到窗前把它赶走。然而，它已经迅速跳到门口，然后从门缝钻了进来，径直朝着摆放棺材的方向奔去。我急忙喊道：“哥，有猫进来了！”阿豪一下子惊醒过来，我们一起冲进灵堂。只见那只猫停在棺材旁边，转头对着我们发出嘶哑的叫声，然后逃向门外。它诡异的模样和声音让我们不寒而栗。我们匆忙回到棺材旁，再也不敢离开半步，生怕发生什么不测之事。灵堂中空旷寂静，只有我和阿豪的深沉的呼吸声。突然，棺材中传来咚咚咚的敲击声，咚咚咚，就像是有人用手指在敲击棺木。这突如其来的声音让我和阿豪不由自主地退到墙角。这窸窸窣窣的声音仿佛利刃切割着我的神经，令我感到深深的恐惧。我努力保持警觉，时刻准备应对可能的危险。微风吹来，让我的心跳加速，每片树叶摩擦所发出的声音让我全身绷紧。夜晚变得异常安静，只有急促的呼吸声在我耳边回响。整晚未曾合眼的疲倦，加上紧张的情绪，让我精疲力尽，浑身冷汗涌出，感觉自己像是置身于一个恐怖的梦境中。我试图保持冷静，告诉自己那只是一只普通的野猫和一些无关的声响，但这种自我安慰在那时毫无作用。于是，混乱的思绪和恐惧在漫长的不眠之夜中交织。时间在我无休止的焦虑中慢慢流逝，直到黎明逐渐来临。终于，第一缕阳光透过窗户洒在灵堂，带来一丝温暖和安宁。我终于松了口气，漫长的黑夜终于过去了。第二天，我们为舅舅举行葬礼，但我和阿豪的心思已经无法完全投入到这悲伤的时刻。根据我们当地的风俗，在合棺前，送行者会前往棺材前看一眼亲人。当轮到我和阿豪时，我在棺材的内侧清晰地看到了几道抓痕，这让我更加确定了前一晚听到的声音并非幻听。是谁在棺材里敲击着棺板？为什么棺板上会有抓痕？那晚在棺材里的舅舅是否真的醒过来了？我内心充满了无解的疑问。从那天起，我对棺材和灵堂充满了惧怕。每当我经过墓地或接触与死亡相关的事物时，都会感到莫名的恐惧，因为舅舅的葬礼在我心中留下的阴影无法抹去。